来来来啊、哦，邀请咱的副馆长啊、哦，以及咱的丁主席啊。哦我们一起上去好了，不要跟我们一起。你不上，你不上来，我们要下去喽。啊，是。来，再一次热烈掌声的副县长，刚才的丁主席啊，掌声鼓励一下，谢谢，谢谢。谢谢哈，我的好朋友哈，他的哦，今仔日哈，引导特别哈，情侣装嘛哈，方顺吉呀哈，方顺吉哈，还有我们最美丽的主持人，咱在就伫我边仔位，好，就是咱的后辈上用心上拍拼咱的代表会主席，好，咱的丁学忠丁主席哈，啊，来的看到我们的天王巨星啊，跟咱一路去伫边遐哈，咱在这咱新汉江咱的所有咱的咱嘞注意哈，注意无看到伊，咱嘞就是咱嘞不一样，好嘞哦，或者就是咱婚礼官吼，婚礼官东乡会总会长，好，咱嘞黄总会长黄明德哈，啊，咱嘞一看到大家是咱嘞副主委哈，咱嘞谢副主委，啊，个咱姐姐咱姐姐咱嘞咱嘞技术人员哈，啊，个咱嘞友工友工哈，友工咱做做咱嘞好朋友哈，咱嘞乡亲时代信就大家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今天非常欢喜，非常荣幸代表李志勇馆长来参加咱后尾新汉江哦，咱的金富天水咱的平安宴哈。我想讲咱知影讲吼，咱的注意哈，对咱的表述哈，推动哈，咱的社会教化的工作哈，拢帮助一个忙啦哈。啊，对咱目前哈，咱婚姻观上重要代志，什么代志呢？就是咱2017年哈，咱的台湾地方要离婚里面诶，要补婚哈，帮助者做者到三工哈，包括同乡会哈，云林同乡会对于这个云林台湾灯会的部分的，不管是在预算哈，在这个物质或者是在这个志工的帮忙哈，都是非常非常的多哈。底下甲各位报告哈，马甲咱的总会长、咱的主任委员、副主任委员跟所有的这个里监事哈，谢谢啊，有这样代志甲各位报告。你看我哈，跟咱的领导的主席哈，今仔日脸色有什么不同呢？就是诶，拍个红啊，直接拍红脸，真正拍红脸，有嘛？有比较红吧？有，快变黑了啦！为了公务啊，你因为有啥物能够变他红嘞？吼，不是我变大红人嘞，不是变红人了。主要的是今仔日一点的时阵呢，那伫咱的后背主灯区哈，我跟主席哈，还有几位我们交通部的这个公安局的长官。还有所有的局处首长，包括湖尾镇的这个林文斌林镇长，还有我们的这个北港镇的张恒志张镇长，姑爷郎吼，祝你大家哈，动土典礼哈，所以后尾哈，直接被起杯啊哈，被起杯啊哈，哎，不做不做不做寡人的丢了哈，因为这个今天是主要是主灯区的。奠基动土典礼，因为党纪料呢，其他20个灯区的工程会同时来进行，当时哈，同时来进行哈。甲各位报告哈，因为在这我做最咱是八关区，咱的友工的工庙，咱的所有的好朋友来甲咱参加到老人哈，甲各位报告。基本咱婚姻观，咱来主办这台湾灯会哈，是袂绕亏，一定非常的成功哈。咱有三个，目前是三个哈，咱台湾。灯会第一名的就对哈，第一名第一就是面积上大，面积上大，拢总是面积最大，一共是50公顷、50公顷哈的土地啦哈，包括咱后背主灯区，还有包括我们这个北港灯区，两个灯区的面积50公顷哈，这个远远超过过去的灯会所举办的面积。第一项是不是第一呢？哦，咱个志工第一秒上济人吼，即边咱个志工个人数吼，总共吼有10万人哦，10万人吼。除了因为台中市啦、桃园市哦，因遐虽然是讲咱因个人口数变得哈尼济，不啦倍呢对吼，啊，不过志工嘛无咱哈尼济。是，表示啥物呢？表示咱婚礼人上热情吼，啊上爱心，上爱上爱咱婚礼就对啦吼。你要像咱个方顺吉吼，嘛来大家嘛不唔肯要。无要搬回去就对了吼，就知影姐姐咱姓名吼，咱实在是一个好所在。第三个第一的是吼，咱有一个新住民吼，一个新住民的一个灯区啦吼，新住民灯区吼，这是跟过去无的哦。我们有新住民灯区，有客家灯区，还有原住民灯区吼等等，宗教灯区，还有这个布袋戏
灯区哈，所以龙总吼有很多的灯区，二十个灯区，给你们猜猜看，一栋多少盏灯呢？考虑有，俊吉沙巴，沙巴吗？五巴，五巴吗？一千个人，哇塞，哇塞人。有多少灯啊？总共有偌济趴了地啊？啊，几万是没有了哈，几万人参与了哈。几万人，弄中哈有3000多盏灯嘞，哦，三千多盏灯以后以后三千多盏灯哈，对，才好一盏一盏都好漂亮哈，很盛大。哦，那看的这个实在是我也觉得这个非常的精彩可期哈，所以你家哈，我甲各位重新报告，咱土尾哈，当然是迄几天的。老的，不过买卡不方便的对啦。哦，交通的可能哦，这哦，稍微塞车或者严重塞车，不可不要紧。吼，因来这里吼，因为这是咱姑娘抓在一起，不免住。所以家哈，我代表你这个管理个各位报告，嘛希望到时吼，当大家来到三江，哦，来这婚姻咱这边台湾灯会的主人的对哈。啊，你家最后的是来。来恭喜哈嘛，欢喜哈，来参加平安宴嘛，我也相信哈，咱的新汉宫的金富陈水一定来保庇咱所有的信众大德，所有来这个吃平吃平安的，所有的贵宾和朋友哈，大家拢会当平安健康大赚钱啊！感谢各位，谢谢。谢谢副县长，谢谢啊，阿兰。啊，主席要讲者无？没嘛？我们两个是好朋友啊，所以我要讲他讲。主席讲副馆长讲的就是。别讲呀！好，再一次掌声，谢谢我们的副县长，谢谢，感谢我们副县长，谢谢你们，谢谢我们主席。哇，我们今天长官哦来了非常的多，阿伯都一一做介绍，先跟您讲拍摄。来，那。